是，我当年这样出现的嘛，佛教世界建立说女性不要出家，因为女性就这样的，女性佛要不这样世界，我们女孩子嘛，你不知道古时，尤其在印度，当时你知道跟谁佛出家的是些什么人吗？她的姨，她的老婆当年的佛没出家，而且全是皇宫里边一些娇小姐啊，就是都是从小娇生惯养，都是皇宫里边皇亲贵族啊，那些女孩子跟她出家的。 当然也有妓女，也有一些低级的，但是他身边那些姨姨、七姑六婆的都给他出家了，包括他的抚养他长大的妈妈，那些人今天要出家，你知道我们女孩子有时候说话不算数的嘛。今天我要跟佛出家，明天我头发早上我不出了，哎，不管佛就，哎呀，这个真是太，明天哎，突然之中我要嫁老公了，我要不出家了，佛说不行，你要说好出家。 知道吧？这一辈子不出就再不要出了。其实佛当年是不希望女性出家的嘛，所以给了女性几个资格。为什么当年佛不希望女性出家呢？其实不是重男轻女啊，第一是女性的这个，它不是佛也在经典讲女性这个身体的原因，很阴性的嘛。对，阴性的就是，它在这个心性上更阴柔，就是阴柔到就是，更阴柔就是容易波动。 一性就像水，容易波动，哎，就是这样子。当然还有就是说，他不是提到女性的这个身体，就美丽的女性这个女孩子这个身体，就算死了，说这个肉体扔到外边，男性看见仍然动心，就是会晃动心。但男性的尸体死了扔在外边，女性不会晃动的，这个也不是说女性的问题还是男性的问题，就是女性的身体这个身体就像蛇，就是他们诱惑力太大了，扔到这个野地里啊，就是。 而且呢，男性呢更就是入定更容易一些，因为男性的心胸气度他简单，男性他没那么多绕弯弯的心思，小心思嘛，说女性其实很难猜嘛。女性真的是有点，哎呀，心有天蝎结，虚柔八转的，想问天，女性这是天生的。男性呢，他简单，是就是是，不就是不是就是不是，买东西你看去商场，我买这个，我就地区买了，就噔噔噔走了。女性买这个的时候买回这个了。 他走分绕，就是他这个是天生的，知道吧？然后呢，这一点因为佛学是以戒定为三学为主的，所以当年很多出家当年也是在印度啊，当年就是佛的很多大弟子都是男性，就是很多大弟子当年他在其他宗派也是以男性修的很多，男性能吃苦，还有就在苦修苦行嘛，女性就娇滴滴的，就容易受伤啊，而且女性一个人你说在那苦行里待着。 佛陀也不放心啊，我弟子一个女的在那很容易出危险啊，但一个男弟子在那就不怕，这就很麻烦。而且当年你知道佛带的弟子都在野外住的嘛，在印度啊都是没有精舍的，都是在树林里住的，一棵树下住一个。女性你说住在树底下就很容易受伤害，这是其一。所以她带僧团，她的带僧团嘛，女性真的是不方便。还有，印度那么热的天，你知道吗？ 然后男女都披着一块布啊，就是如果说女性的话，男性本身在生理上这方面就很难入定，你知道吧？他都是就像都是二三十岁这种年轻男性，再加上把这些年轻漂亮的女孩子收进来，这不扰乱军心吗？<笑>他们生团是一体的，他不就像现在的女众在女众，男众分的吗？一天佛的生团，啊，连起的糖水都是在一体的嘛。 吃住行都在一起的，睡都在野外野地里。你像女的在男的这虽然就算分开，我觉得这个真的是挺麻烦的。我觉得佛陀想先带一部分人出来吧，他不一定是接近你，就只是先选择了男众而已。选择男众有助于他当时他的生存的一些，比如说他的一些模式，就是说他生存在野外的生存能力啊，就是佛教的一个发展啊，或者是先带一批人快，先带一批人出来。
就像现在很多老师也是，这就叫禅宗达摩祖师来中国传，他把先传了个二祖，他并不是说他要把这个法门五的经济的我舍不得传给别人，先传一个，他是谁接触的快先传给谁，然后你再一花开五叶到六祖，他就知道禅宗就发扬光大，就他先学一些在人力，实际上要在人道啊，他要学弟子的时候，他学了南宋啊，先把南宋带出来，因为还有与印度当时的一些社会因素有关，政治条件各方面的社会因素有，他学了南宋，但是最后还是女性有出家了嘛，啊，就很多原因啊，不一定。在家里的男，在家人，在家男，出家在家都其实都不容易。我经常是说大家在家，也就叫大家说各样的什么，我就觉得大家很不容易。就是你要上有老下有老，在家你就得负担嘛。你出家的话，最起码吃住行四月可能会解决，就是想法也不一样了，就是想法也不一样。你在家就得依靠自己等等，但四月现在也要靠香火嘛，是吧？也要不容易，解除经济上，从自己的。而且在家总是基础的东西还是多，自救的元素还是多。我真心精进了，成就了以后再来，就像杨林老师一样，要去听闻，要发愿，要发出离心，然后呢，去多听闻佛的指点，不要一直这个世界任何一些，一直佛陀，一直佛法，一直三宝，但是不是一直的像。一直三宝不是说我一直哪个师傅，我跟那个师傅一定要每天在一起我才能成佛，没有那个师傅我就在，一直佛也是，就算释迦牟尼佛当年在世，就像说阿难每天随着他跟着他叫侍者嘛，但是阿难也没解脱啊，到佛灭度的时候他还才证了几果，还没证四果阿罗汉，是吧？其他的人家弟子早就证了，人家五百人家阶级小乘经典都不要他，因为他没证果嘛，他最后是逼着他证了果才去，他是跟着释迦牟尼佛最近的，每天佛走到哪跟到哪的，他都没证果，所以其实这些东西并不真的是我们要离相，因为这个成佛这件事，如果一旦你萌生了想成佛这个念头的话，因为我们本来是佛，知道吧？这跟我们考大学是不一样的，就是我们必须是通过努力去考入一个大学，或者是盖楼也是，我们必须有砖瓦什么条件去把这个楼盖起来。成佛不是，你本来就是，你是现在迷了，你不知道，就像你本来是女人，知道吧？但是你现在失忆了，忘了这件事了，然后跟我说我是个女人吗？我好像是个，好像不是哎，我现在叫治佛法就治你病吧，把你这个失忆症治好了，有一天坐在那儿，说你是个女人吗？你说哎，这件事不要提了啊。哎，这当时你看迷糊就忘了这件事了，我说错了，这件事我已经病好了，这件事就搞过去了，提都不提。到你成佛那天，有人问你不是佛吗？你说那不是佛还能做啥呢？因为你做众生做不了啊，因为众生是个幻境啊，只有佛是永恒的，你的本性啊，你的本性是佛啊，你还能做啥呢？你现在只是迷了嘛，你想从迷转悟嘛，是觉醒嘛。在觉醒的过程中可能出现一些超越人力的神通啊、境界啊、放光啊，这是附带品了，但最重要是心性上的觉醒，知道你是佛这件事，但这件事是佛告诉我们的啊，我们是不知道的，我们不知道我们的本来样子是啥，坐在这你说你所有的人都说我是，你说你是女人，他说他是男人，说多大了，你是这样认为你自己，还说我是这个肉体，但佛说你不是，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个世界啊，就是佛说你不是，你是如来呀、啊，但是你又不知道如来是啥，那借由对听闻，闻听你就了解佛是什么，菩萨是什么。好，你觉得我有那么伟大吗？好像说菩萨很伟大似的，你有，这就是六祖说的，我们本性一切具足，功德圆满，是吧？我们觉得我功德不圆满，业报太多，你只是没活出本性来嘛，没安住在本性，你安住在幻境里肯定不圆满啊。哎，这个语境里面，不是我们法身本性啊，你要出最高直接性啊。出第三列很难的，法身本定，我们本来是定的，只是现在因为迷失非常散乱，非常被定转，被定诱惑，因为我们是空性，我们是如来，如来没有动静而散，就是没有散乱的定这回事，没有动就不动，所以如来本定啊，我们法身是本定的，但是你一对劲，比如你看见我了，现在一高兴啊，或者你看见我很生气啊，一生气说哎，被定就起心动念，就像你的本性像大海，阴气正在就像那浪花起来了，
然后你这个浪花寺，你现在这个众生就是浪花，你活在浪花里，你以为这个浪花寺里没回到大海，所以不知道大海的风采，然后觉得那个小浪花说，我说浪花也是海水啊，你回来就是啊，浪花不是出海里去了，没有海怎么有浪花呢？没有本性怎么没有众生呢？是吧？没有佛怎么有众生呢？你的本没有本来的本性的圆觉，你就没有我觉，我觉我觉那个我觉从哪来的，是吧？你又没有不是录像机，你又不是摄像机，你的我觉的从哪出来的？因为空性一切记住本觉本明嘛，无所不知彻万法缘，所以你才出现了个我觉的。你这个我觉得就是人道，知道吧？我觉得就是那个浪花，你然后觉得我就是这个我觉得的东西，我觉得他就是骂我，他就是伤害我，我就你就一直住在浪花里。然后我说你，你住在浪花里，我跟你说大海的风采，说如来呀、啊，然后你很向往，我要回到大海。你放下浪花就是大海啊，你不需要，你还跟你折腾呢，是吧？放下我觉得。所以修这个事就觉而不动吧，放下能觉跟所觉。我觉得你漂亮不漂亮，我觉得你美不美，我觉得你是丑的，我觉得你是正的，把我觉得他丑不丑美不美够不够劲劲放下，两边放啊，全部停下了，那个浪花就回到了大海。回到大海你就正果了吗？那不就是佛吗？因为本来是嘛，这你没有还借着佛，你现在有吗？有还能修吗？本来是啊，只是你现在不断起心动念，乱跑乱动啊，乱动是你不愿放啊，是吧？你说我放下了，我现在你看啥也没想，老师我放下了，我也没觉得他丑够劲，我起心动念也没有，你放下三秒钟你能成佛吗？你都迷失了，你那个迷失有这么深，你放下这么你要继续往下放啊，是吧？现在他触动不了你了，来别的又触动你了嘛，是吧？嘛，人力触动不了了，畜生道触，畜生道触到地狱道能触动你，恶鬼道还能触动你，天人也天魔都能触动你，你是圆满的嘛，是吧？你只是你现在你觉得你不在乎他了，他肯定触动不了。有的人活了七八十岁，觉得这个世界都不在乎了，你肯定的，因为你活那么久了嘛，六七十年啥也看惯了，吃过了，体验过了，好像觉得自己很洒脱了，好像是说我不着相。你这都不着相，只是你见多识广也能达到，还有你修佛法，你那个外星球人你看你着不着，是吧？那个天魔天人你看你着不着，那个地狱道滚蛋在你面前你看你着不着，你肯定很恐惧，是吧？然后你还怕死还怕老还怎么着，这都是着相的。所以先破我相，我相就说他破我相的时候把我起心的我觉得都错，这是破我相人相啊。你要成佛先从人道处理啊，不是出家，是第三界，不是大出家啊，大真正的出家是处理三界轮回，处理轮回，处理三界，知道吧？就像我们现在大家说断舍离啊，断舍离，真正断舍离是断舍离三界啊，你真的想成佛啊，真的想成佛。